欢迎收听本周的 V 生命树，大家好，我是 Wendy。 在这一集的内容当中呢，我们要来跟大家分享生命树九宫格七八九连线的人在关系相处上面，无论是跟亲朋好友啊，或者是另外一半，他在相处上他内心的渴望，以及如何去表达他的爱的行为特质，我要来跟大家分享。七八九连线哦，它其实主导了贵人啊、财务的管理能力，这些在我们上一个系列的基础篇当中，我相信大家都非常的清楚。但是这样子的连线套到关系当中，它代表的是什么呢？其实它代表的是它是一个资源串联还有资讯串联的一个大平台的概念哦。七八九这条连线当中，七这个数字它是一个非常有出色的头脑，然后观察力很好，同时它有超强的直觉力。八这个数字代表就是很敏感嘛，然后细致度也非常高，然后另外它的掌控力也是很好的。九这个数字呢，代表了希望能够达到共好、世界和平、服务人群、资源能够平衡的状态。综合以上三个数字啊，七八九连线在关系相处当中叫做资源串联线。七八九的人其实非常擅长去将资源做整合和分配，这样子的一个整合和分配啊，其实它就是深具了一个能力，它是能够把伯乐和千里马牵在一起的人哦。这样子的特色在感情当中，很愿意去分享自己过去累积的好人脉啊，或者是认识的一些很重要的贵人，甚至是资源，来让他的另外一半使用，希望另外一半跟他认识之后，不论是工作啦、生活啊，都能够变得更加轻松，甚至是能够成为对方完成梦想的那一股推力哦。如果对方心情很好，他就会觉得说，哇，那我们两个关系也会很甜蜜。在感情当中，很像西方人说的一句话，就是 A happy wife equal to a happy life，所以他会觉得说另外一半的快乐等同于感情当中的和谐度啊，甚至是那种甜蜜感。那有七八九连线的人在内心的渴望到底是什么？因为七八九连线的人蛮习惯也相信借力使力是一个很聪明而且高效率的方法。有七八九连线的人，他很相信可以通过大家齐心的努力，各自发挥各自百分百的专长，来达到更好的百分百。假设每一个人都是100分，可是我是自己这一块角色的100分，那如果每一个人的100分凑在一起，大家可以想象一定变得更好。意思就是我带着我的100分配合上的你的100分，我们就会变成是好几倍的100分。就有七八九连线人一旦见到感情的时候，他就会更彻底的发挥这个精神，他会把自己的另外一半介绍给自己很重要的朋友啊、长辈啊、前辈，就是你知道他认识人，他都很希望认识他的另外一半，也希望啊这些他的朋友们啊、亲朋好友或者是长官们，把自己的比如说是男朋友或女朋友当成是自己人，他希望对方能够爱屋及乌啦，然后也能够很疼爱对方。只是因为七八九连线的人本身非常渴望自己身边的人能够接纳和认同他的对象，那如果说另外一半是没有办法融入朋友圈或是家人圈的时候，确实哦这个时候会让七八九连线的人非常非常的困扰，因为两边都是他很爱的，当两边很爱的人没有办法交流的时候，他就会陷入一个无限的痛苦当中。我觉得有七八九连线的人啊，在关系的处理过程当中，有时候会不自觉出现一种老大的特质，因为七八九连线的人非常享受跟期待自己能够成为家主或朋友之间那种拯救者的角色，大家在任何大小事情啊、资源啊，他是第一个被想到的人，他会觉得能够这样被想到，就代表在过去跟他相处的经验当中，他给大家的是很具体爱的提供，或者是具体的资源串联。这样子分享的过程当中，也会让有七八九连线的人很开心，自己呢营造出了一个他很重视的人，会有一种感觉啊，反正天塌下来有七八九连线这人会帮我挡着。这句话对于你们来说其实是一加分，并不是一个压力哦，因为你让对方除了有信心而且很快乐之外，还能够在你的身边当一个自在可以提出需求又没有压力的情况。七八九连线的人在分享资源的过程当中，你们除了让自己会有成就感之外，也会因着你的分享，然后你看到了你在乎的人在生活当中越来越甜蜜，越来越快乐，那你就会知道说，嗯，这个是我要的，这就是我爱我家人的方法。所以我会觉得你的爱啊，带点霸气但又温柔，蛮容易收服人心的。
亲朋好友们其实也会很庆幸在家族当中有你，他们能够在你的保护下越来越快乐，越来越成功哦。最后我们来讲一下，如果有七八九连线的人，他在亲密关系当中他会怎么做呢？当他很喜欢对方的时候，他会用真的是用尽吃奶的力来表现他的诚意，他真的是把他全部有的东西都掏出来给你，小到可能是他在生活当中会用到的这种生活物资，大到呢可能他很厉害的家族资源啊，或者是长辈的背景啊，他都愿意做分享，因为他知道我今天爱他的时候，就是我的每一件事情都是对方的，我希望对方都是能在我拥有的能力特色上面能够去享受感受到跟我在一起的这种优越感。如果他的金钱能力还不错的话，他其实会提供你很高端的生活体验啊，或者他其实结交了很多政商名流，你会发现他也会愿意带你去，也会很骄傲的跟大家介绍说，哎，你看这是我的另外一半。在种种的刚举的这些例子来说，觉得跟七八九谈恋爱你会有一种哇，我有一种优先体验权的感觉。不过你也享受跟别人比较不一样的优越感，确实在七八九这样子就是愿意付出的过程当中，你会觉得越来越快乐，你会觉得哇，对方那个魅力是让你无法挡的，因为你发现对方是又有魅力又有实力又很努力的一个人，那这样子加起来的诚意表现，不就是爱情当中最让人珍惜跟最渴望的一种爱的表现哦？以上呢就是我们针对七八九连线的人在感情关系处理上面的特色分享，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内容，我们下周见。